学校圣诞节。冬天的早上，空气冷冷的，路边的树上还挂着一点雪。小明背着书包去上学，呼出的气在空气中变成了白色的雾。 哇，今天学校好漂亮呀！校门口挂满了五颜六色的彩带，操场上立着一棵大大的圣诞树。小明，快点儿，老师在等我们呢！来了来了，教室里挂着星星和彩灯。 大家都穿着暖暖的外套。同学们准备好了吗？我们一起唱歌吧。歌声在教室里回荡，每个人的脸上都带着笑。哈哈，我唱的最大声。老师神秘的拿出一个袋子，圣诞老人。 给大家准备了小礼物哦，真的吗？哇，是红铅笔，我的是蓝的。孩子们举着礼物，眼睛闪闪发亮。中午的时候，雪下的更大了，操场变成了一片白色的世界。小明，快来！ 我们去堆雪人。好啊，我来做鼻子。哈哈，小明的雪人太胖了，胖胖的才可爱嘛。雪人站在操场中央，笑的和孩子们一样开心。天黑了，街上的灯都亮起来了。 空气里飘着饭菜的香味。小明，今天在学校怎么样啊？超开心！我拿到礼物，还堆了雪人呢。那太好了，快洗洗手，准备吃饭吧。今天，小明背着书包走在雪地上，看见彩带。 唱了歌，收到了礼物，还堆了一个胖胖的雪人。小朋友们，你们今天做了什么呢？